刘彻晚年穷兵黩武，惨遭滑铁卢，前线失利，后院又起火，造成了巫蛊之祸，逼反太子刘据。这时刘彻噩梦醒来，暮起沉沉的汉朝能否重获新生？您现在收听的是月望东山作品《那是汉朝》第四部，宫廷决斗，霍光武权，由听我想听的喜马拉雅出品，杨锵锵为您播讲。第六集，死神来了。李广呢，射箭是天下无敌，李陵呢也是射箭高手，这还是其一。李广浑身是胆，天不怕地不怕，李陵呢也是头上顶把刀，不知道怕字是怎么写的。最有力的证据就是他本人呢曾经带着800人冲入到了匈奴2000余里的地盘去侦查，没碰上一个匈奴就回来了啊，这是其二。那么除了这两样之外呢，李陵还具有李广一个非常优良的品质，那就是特别礼谦下士，把士兵呢当成是自己的兄弟。总之在李陵的身上我们看到的是一个复活的李广。李陵呢混出名以后啊，刘彻呢封他为骑都尉，拨给他5000人，这5000兵呢是个小数目，论能量啊谁都不敢小觑，因为刘彻选的这5000人几乎是来自荆楚之地。荆楚之地呢是非常的蛮横，那是自先秦时代而闻名天下的。所谓蛮横啊，文雅一点说那叫勇敢，那通俗一点说呢就叫不怕死。那时候啊，刘彻交给李陵的任务就是将这5000名不怕死的士兵拉到匈奴边境酒泉等地训练射箭。按刘彻原来的计划，李陵呢被安排在5月份跟随着李广利出征匈奴。然而李陵对刘彻显然不是很满意。他为什么不满意呢？因为李陵不满意啊，那是因为刘彻给他安排的是一件对于战争很重要，但是在他李陵眼里却不怎么样的一个工作。那么这个工作呢就是后勤工作。兵马未动，粮草先行，没有后勤的话那就别说打仗了。所以后勤工作在战争当中举足轻重的作用从来都是被抬举的。但是在李陵看来，他很不想接受这份工作，那是因为他很不适应。那他适应什么呢？很简单，他适应的是打前锋。还记得李广当年是怎么死的吗？他打了一辈子的前锋，却被卫青安排打后卫。李广当即就赌气了，后来呢莫名其妙的迷路了。当卫青要办他的时候，他一个人顶了上去拔剑自杀，了结了自己悲剧的一生。为了继承祖父的遗志，为了李家祖上无上的荣耀，李陵呢有必要将这个前锋进行到底。这还是李陵想换岗的原因之一。我认为啊，在他内心深处还有一个不可告人的秘密。这个秘密就是李陵从来就没想过要跟李广利混。为什么不想呢？道理是很显然的。李广利是什么人呢？他是个混混，也准备一辈子当个混混。但是李陵绝不想当混混，永远都不想。早在李广利争大碗之前呢，李陵就跟李广利打过交道。当时啊，李广利伐大碗的时候呢，刘彻给李陵布置了一道作业，率兵随后支援李广利。没想到李陵刚刚率军出塞，李广利就回来了。李广利两次征伐大碗，李陵呢可以用一句话来形容他，那就是混混中的极品。或者可以换句话说啊，就是极品中的混混。难道不是极品中的混混吗？两次出征，一次被打跑，一次是以绝对的兵力才换取的惨胜，这叫有出息吗？所以啊，与其跟着一个大混混当一个小混混，那不如另起炉灶，混出个人样来。可是换岗位跟换衣服不一样，怎么能想换就换呢？其实以什么样的理由来说服领导，这个很重要。当然李陵心里啊已经有底了。想好之后，他就找到刘彻，他是这样说的，我带领的部队啊，每个人都是打虎射箭的高手，我愿意自率一军直趋栏杆山南，分解单于兵力，以免他们的主力部队专门攻向二师将军啊。
刘彻一听，心里啊就轻轻的笑了。怎么不笑呢？眼前这个小年轻，你到底想的是什么呢？哎呀，真没能逃出他的眼睛。他已经看出来了，什么分节、匈奴的兵力，这都是假象。真相就是李陵的翅膀硬了，他想飞出去独干一场。于是刘彻呢就问李陵，你是不是想当李将军的手下呀？李陵沉默不回答。其实事实上，不回答就是最好的回答。既然人家都能够一语挑破了心里的秘密，面对这样的高手，李陵无需争辩和隐瞒了呀。接着刘彻突然对李陵说了一句话，这句话将改变李陵的一生了。原话是这样的，吾发君多，吾其于汝。翻译过来就是说，我此次调军太多啊，可是没有马再拨给你了。这句话一说出来，说明刘彻心里已经有点意思了。李陵呢，心中也是狂喜，马上就接过话说道，啊，没马没关系，只要给我5000步兵，我一样可以踏平单于王庭。完了，这个牛皮可就吹大了。那么无论从哪个角度来看，李陵啊，他对刘彻说的最后那句话的确都是吹牛。当然牛皮不是不可以吹啊，适当的吹牛可以给历史加几分浪漫的传奇嘛。但是如果说这个牛皮吹大了的话，本来沉重的历史又不得不多一笔悲壮的笔墨了。我们先从几个方面来看看啊，他这个牛皮吹的到底有多少绚丽的泡沫。李陵的目标是直捣单于老巢。这个呀，您得知道，当年刘邦发30万大军远征漠毒单于，他也想一举剿灭匈奴，可是结果呢，差点命都没了，还好逃了回来。后来呢，漠毒写了情书戏弄吕后，牛人樊哙说愿意发10万大军就可以搞定漠毒，可是结果呢，季布说樊哙简直就是吹牛皮，直接可以拉出去扛了。于是吓得樊哙再也不敢说发兵的事了。我们再来看看李陵祖父李广，自汉朝立国以来，胆大如天的人多了去了，但是像李广那种有数十人的米就能开数万人的饭这种将军还真数不出几个。李广就是如此，纵观他的一生，离开过马吗？没有，战马是李广的灵魂，剑术是他的肉体，没有这两样东西，李广还能笑匈奴吗？不能。李广离不开战马，卫青和霍去病呢更离不开战马。李陵的部队和霍去病的部队是一样的，都是非常棒的特种部队。然而霍去病的赫赫战功，如果说没有战马，他一路能够砍杀到祁连山吗？他还能在草原和沙漠上来去如风吗？当然今天的匈奴啊已经不是过去的匈奴了，可是瘦死的骆驼也比马大呀。历史证明了，没有人胆敢说只凭步兵就可以一路抄到单于的老巢啊。如果说李陵能够做到，那他肯定已经达到了惊天地泣鬼神，前无古人后来者，念天地之悠悠，独傲求败的境界了。可是事实证明，战争是残酷的，历史是理性的，吹牛也是要上税的。李陵他万万没有想到，这个牛皮税啊上得太重了。咱们回到现场，刘彻呢当然已经不再年轻了，他知道李陵那话肯定是吹出来的。既然都知道是吹的，那他这是什么态度呢？让人吃惊的是，刘彻呢同意了李陵的出征方案。当然刘彻啊不是支持李陵去送死，我认为他之所以同意李陵去出征呢，大约是这样的。正所谓啊，初生牛犊不怕虎，刘彻向来特别欣赏年轻人锐不可挡绝不服输的这种战斗精神。既然李陵说他可以，那让他放手干一场吧，这是其一。为了防止李陵所遇不测，刘彻准备派人率兵半路支援他，就算李陵撑不下去了，好有个照应，全身而返也是很不错的，这是其二。除此之外还有一点不为人知的秘密，当初刘彻和卫青商议调前锋高手李广打后援，
以致迷路自杀抵罪。您现在收听的是《越望东山》作品《那是汉朝》第四部《宫廷决斗》霍光武权，由听我想听的喜马拉雅出品。如果您觉得杨锵锵我播讲的还是不错的话，那么可以给我点个红心，点个赞，评个论，再或者给我打个赏。在这儿啊，我谢谢各位了。后来霍去病呢以一剑干掉了李敢，所以呢在刘彻的心里啊，他还欠人家李家一个大人情，现在他有必要将这个带着无比愧疚的人情还给李陵，这是其三。把债给还了，你好我好大家好，多一份责任不如少一份愧疚。小伙子，我只能这样安排你了，去吧。刘彻以为这回我和你李家谁也不欠谁的了。然而命运呢却是一只看不见的手，正在一步一步将李陵推向一片苍茫的远方。就在刘彻以为计划万无一失的时候，出现了一个小小的意外，一个脱落的螺丝钉可以毁灭一架空中的客机，一只蝴蝶在北美洲轻轻地颤抖一下它的翅膀，足可以让南太平洋卷起一场风暴。很不幸的是，李陵遇上了一个不愿意做他嫁衣的牛人。刘彻替李陵打掩护的那个人是陆伯德将军。陆伯德啊，这名字很像个外国人。他这个人怎么样呢？相信不少人对他征伐南越一景还历历在目。首先，他呢当过老大哥，当年呢就是以驼波将军的身份率军南征。其次，他呀非常的狡猾，攻打番禺的时候，为了抢战功，将番禺城的大大小小都给收买了，搞得杨扑后来白忙一场，竟然是替人家做了嫁衣。如此看来，陆伯德这种从来以替人铺路为耻的老江湖，你叫他替李陵这个啥都不懂的小年轻打后援，那除非长江水倒流。如果陆伯德真是愿意替李陵打工了，那他以后在江湖上还怎么混呢？可是老大刘彻都给他打招呼了，他能不去吗？既然是老江湖，那自然有老江湖的办法。陆伯德已经想好了一招妙计，那就是托。怎么个托法呢？他给刘彻上书，里边是这么写的：哎呦，现在是秋天，正是匈奴马肥的时候，不适合攻击敌人呐。我有个绝佳方案，那就是愿意和李陵待至明年春天，一起率酒泉和张掖两郡的骑兵各5000，从东西两个方向攻击埋伏在郡基山的匈奴，肯定可以成功。我相信如果你是李陵的话，听到陆伯德这番话，肯定感动的都要认陆伯德为干爹了。可是事实上呢，这都是假的。将假戏真做，不只有陆伯德一家。曾记否，当年王美人和骊姬争太子的时候，王美人就主动派人向刘启上书，说什么子以母贵，母以子贵，请尽快封骊姬为皇后吧。结果是此话不说几把，一说刘启啊就气个翻天，一怒之下就换掉了太子刘荣。所以陆伯德这番话貌似是一个菩萨帮人一把，实则是恶人一个，准备将李陵狠狠地踹一脚。果然知刘彻者也，莫陆伯德是也。当刘彻看完陆伯德的这个书以后啊，不是高兴，而是拍案大怒。为什么会大怒呢？其实啊很简单，刘彻以为可能是李陵害怕了，可能啊去求这个陆伯德帮自己说说话。既然是怕死，当初你就不应该把这个牛皮吹上天啊。现在好了，我都准备还你这个大人情了，你说你不要了，你这不是耍我玩吗？小小年纪竟然敢耍天子，你是不是嫌活得不耐烦了呢？其实刘彻不知道的是啊，耍他的人不是李陵，而是老江湖陆伯德。可是一切都已经迟了，因为刘彻已经准备动手了，准备修理李陵。首先刘彻呢召见了陆伯德，重新给他安排一道作业。本来啊朕想派你这支骑兵去帮助李陵，
没想到这小子竟然吹牛说什么愿意以少众多。哼，既然如此，你就不必去接应他了。现在有一个紧急任务，据可靠的情报，匈奴人已经闯入到西河，请你务必带着你的部队赶往西河，与将军公孙敖会师。打发了陆伯德，刘彻呢又将李陵叫过来，命令他，你必须马上出马，一刻也不能停留，你的任务就是从遮鲁帐出发，直到东郡济山南龙乐水搜索匈奴，如果找不到人，就沿捉野猴赵破奴曾走过的旧道返回寿祥城，回到寿祥城以后，请务必用快马给我汇报情况。说完了任务，刘彻呢突然又加了一句，还有你和陆伯德将军说了什么，一连写进报告里给我交上来。话都说到这儿了，这李陵啊，纵然有千张嘴万张嘴，也是什么都说不清了。既然说不清楚，那就留着以后慢慢说吧。李陵知道他这一跑放出啊，已经引起了刘彻诸多的误会，除了往前冲，他已经没有退路了。李陵就这么出发了，五千步兵从居延出发，30天以后他们出现在了二泰山。李陵扎营之后第一件事啊，就是画地图，画完了地图呢，然后派快马向长安汇报。负责向刘彻汇报情况的是一个名叫陈布勒的人，他告诉刘彻说前线情况良好，战士们的士气十足，李陵也很乐观，一切都在他的掌握之中。李陵的意图啊，很明显，他就是想告诉刘彻曾经在天子面前说过的那些话不是吹牛，而李陵也知道他只能报喜不报忧，因为从刘彻发现他吹牛的那天起，无论前方是地雷阵还是万丈深渊，他都要义无反顾地往前扎。其实老实说啊，天下的领导没有人不爱听好消息。当刘彻一听说李陵一切顺利啊，心情就特别的舒爽，他相信陈布勒说的是真的，于是呢高兴之下将陈布勒就封为郎。可是刘彻高兴得太早了，他根本就不知道李陵的策略是不过想稳住他这个天子，哄哄他开开心。其实准确的说，前线的情况应该是这样的，战士们士气很足，李陵呢也很相对乐观，至于未来如何却不是他的掌握之中啊。李陵相对乐观是因为他具有一样足可以让匈奴惊破心脏的武器，这就是李陵祖传的射箭技术。一直以来李陵忙活的事儿啊，就是训练这5000个兄弟如何射箭。他相信他的鲜血没有白费，他相信他已经带上足够的好箭，只要箭足信心就足。那么事实上多少箭才算足呢？这个呀不是由李陵说的算，只有一个人说了才算，这个人就是匈奴单于。李陵永远都不会忘记这个匈奴头领的名字，且低侯单于。此时遥远的公孙敖和陆伯德就在卓图山呢，就是今天的蒙古国巴彦温都尔山。那么他们那边的情况如何呢？我可以很负责任地告诉大家，他们连个匈奴的影子都找不着。那么这些匈奴到底都跑哪儿去了呢？好了，今天节目呢就为大家播讲到这儿了。那么越往东山作品《那是汉朝》第四部《宫廷决斗霍光武拳》正在喜马拉雅 FM 当中持续的更新，如果您觉得杨锵锵播讲的还是不错的话，可以为我点个红心，点个赞，评个论，或者打个赏。在这儿啊，我谢谢各位了。